彼得前书第1章第3节到第9节。愿咱的主耶稣基督的上帝，也是伊的爸，得到阿罗，伊照伊的大怜悯，用耶稣基督对死人中国活，捌定再生咱，来得到活的愿望，也得到续接袂败坏、袂懒散、袂衰退的业，为着恁保守伫天里的。恁是对神和上帝的管灵保护，到得到拯救，是便便伫末期要显明的。因为安尼，恁真快乐。虽然现今若应该着伫百样的试炼来暂时忧闷，互恁的神的经验，比迄个捌过火的锻炼，也有冤会败坏会金搁较宝贝的。伫耶稣基督显现的时，得到阿罗、荣光、尊贵。恁毋捌看见伊，也听伊，现今无看见，又搁信伊，就对迄个讲出满满有荣光的欢喜来快乐。得到恁神的结局，就是神魂的得救。弟兄姊妹，大家平安。忍耐是种真水的美德。咱在座兄弟姊妹，毋知你有这款的美德无？侪人安尼甲咱教示，讲咱做人就要会晓忍耐。忍一时，咱会通风平浪静；咱若退一步，会通海阔天空。佮讲忍一时之气，免受百日之忧。有人讲小不忍则乱大谋。你若有真大的计划，总是你一时的袂通忍耐，这个计划会受到破坏。确实，咱家想咱人生的经验，有一寡代志，互咱落尾事后感觉非常艰苦心，互咱感觉后悔，互咱感觉忧伤，拢是因为当初时咱伤快要受气，咱伤过冲动，咱欠缺一种的美德，叫做忍耐，致到咱造成无法度弥补的效果。确实，咱真容易失去忍耐，特别当咱拄着利害关系时阵，特别是当着咱拄着艰难的时刻，也是有时阵拄着咱民主的问题时阵，咱真困难忍耐。总是圣经教示咱做基督徒，安尼讲，恁伫忙的时阵爱欢喜，总是恁若拄着患难的时阵，你着爱忍耐。上时佮甲咱教示讲，你若是有疼心的人，你着凡事爱相信，凡事爱包容，凡事爱望，上时凡事爱忍耐。总是忍耐，咱真容易讲，叫别人去忍耐，真容易教。总是咱家己来做时阵，非常的困难。有一位修养非常好，也真够忍耐的人，人家称作必忍大师。大人讲伊实在足有耐性啊，真会晓忍耐。有一回，有一个真白目的囡仔，就想要甲试看卖啊，伊敢真像大人所讲，真够忍耐一个人，真有修养的一个人。伊就去找伊，甲伊请教一个问题，讲：必忍大师啊，我要安怎才会通学会晓忍耐？这个大师看见伊年纪遮尔细汉，就要问遮尔大的问题，真是孺子可教也。就亲切甲伊教一个秘诀。伊讲真简单，你倒去的时阵，叫你妈妈帮你做衫。做衫的时阵，这个手腕的所在，手腕拢有一个孔，迄个手腕的这个孔喙，你就甲伊做特别大。然后你以后甲人互相指责的时阵，拄着互你无欢喜的代志，互你受气的代志，你就会记将你这个手腕安尼甲伊展开开，然后将这个受气、这个怨气拢甲伊收起来，那呢，你就会忍耐咯。哇！这个囡仔听了讲，遮尔简单哦，安尼我知，真简单，我会晓。伊就快快乐乐就走出去。过无几分钟了后，伊就佫走回来，甲这位大师讲：大师啊，真歹势，我头仔伤过欢喜，走吼，煞袂记起你头讲的物件呢。是毋是麻烦你佫甲我讲一解？
这个大师就甲伊讲，不要紧，我甲你讲一解。你倒去的时阵，叫你妈妈帮你做一领衫。这个手还未讲完的时阵，这个囡仔讲啊，安尼我知，我想起来，我想起来，我想起来，啊，就欢欢喜喜走出去。然后过无几分钟，伊佫走来，师傅啊，歹势，你头仔讲迄个手爱做较大，啊，然后要安怎？这个师傅知影讲，这个囡仔是故意的，就真无欢喜甲伊讲，啊，你这个狗屎囡仔，啊，你有够白目的吼，啊，连我这个老大人，你也要创治？这个囡仔甲伊回答讲：人称你是必啉大师，我看你是假包的，你啉奶无够3届呢，你就安尼受气。啉奶确实真无容易，要叫别人啉奶真容易讲，总是咱家己要啉奶却非常的困难。宋朝有一位出名的文学家叫做苏东坡，咱即摆叫做东坡肉就是因为伊真爱食这个肉所以人叫做东坡肉伊本身真有修养，也是文学的造诣非常的悬，像是伊搁爱读一寡佛经，希望通过佛经来修养伊家己。有一回，伊感觉伊修养到非常的好，已经悟到认捌真正的真理，所以就马上写一首诗，要送给伊的朋友。这首诗内面安尼写：稽首天中天，佛光照大千，八方吹不动，端坐紫金莲。意思是讲，我坐禅坐到这种的境界，我已经体会到真实的道理，光已经照伫我的生命内底，所以我即马有法度体会什么叫做真实的忍耐。无论是人甲我学乐，还是人甲我讽刺；无论是人甲我诽谤，也是人甲我称赞，也是有拄到利益，也是有拄到损失，有拄到欢喜的代志，也是艰苦的代志。这个叫做八方八种风，八种会影响伫我的生命，这物件，拢已经未动摇我的心，我的心已经无受到这的影响。所以真欢喜写这首诗了后，就叫伊的册童马上将这首诗写好的首送去给伊一个朋友。这个朋友是伫这个长江的南边的所在，伊是住伫长江北边的所在，然后马上坐船送这条花给伊一位好朋友。这位好朋友叫做福云这个佛印禅师。这个禅师看到伊写这首诗了后，伊就伫这个诗顶悬改做一个眉批，改做一个注解，然后就叫这个书童马上改送倒去。当苏东坡收到伊去看写的这个眉批的时阵，真欢喜，马上拍开来看。结果顶悬敢写一个字屁，放屁的屁，伊非常的生气，马上坐船，然后过江去，要行书问罪。这个禅师看到伊来，就笑笑甲伊讲：“八风吹不动，一屁打过江。你毋是讲你八风吹不动是安怎敢写一个屁你就去到这个形，然后对江北的所在，甲你拍到江南的所在。忍耐功夫确实非常的困难，就是你捌坐禅，就是你捌要求家己坐祈祷，有时阵你有感觉你的忍耐功夫无够。有一对当结婚无偌久的新婚的夫妇，这个太太就甲伊的先生问一个问题，讲是安那结婚之前你对我是百依百顺呢？我若讲啥你就做啥呢？我即马甲嫁你3日尔呢？你就甲我冤家，无到底是安怎？伊的先生安尼点安尼甲伊讲我的忍耐是有限度的，我的忍耐是有限度的。忍耐是有限度，我想这是人之常情。超过这个限度，人会抓狂。只不过是有的人伊的限度非常的大，非常的宽；有的人的限度非常的小，非常的矮。但亲爱的姊妹，你忍耐限度到什么款程度？你的忍耐限度是大是宽，也是你的忍耐限度是非常的小，非常的矮。无论你原本你忍耐限度是大是小，是宽是矮，如果咱若感觉，咱若认为忍耐真正是种美德，毋也是一般人的美德，
特别是咱做一个基督徒，应该有一个美德。那呢，咱就爱问一个问题：咱做一个基督徒，要安怎会通扩大咱忍耐限度？帖撒罗尼迦后书第3章第5节，甲咱讲一个要紧的代志。伊讲，恁着听上帝，常时合适基督的忍耐。咱做一个基督徒，咱就是合适基督的人。咱来思考耶稣基督伫十字架顶伊的忍耐，会通帮助咱通看起上帝忍耐，甲着基督的忍耐，然后也通进一步帮助咱学习忍耐的美德。那忍这个字不只要意思，咱知影伊是对两字所构成，下骹是一个心理，顶悬是一个道理。意思是讲，忍耐就是你一种的生命处境中间，这种的生命处境，敢若互你的心顶悬有一支刀在甲你刮，所以你感受到敢若心痛如刀刮这种的处境。在这种处境中间，你有法度暂时伫这个所在面对你这种心痛如刀刮的情景，这叫做忍耐。保罗先生伫罗马人书第3章第24节安尼讲，讲上帝有忍耐。上帝用忍耐心宽容人早前所犯的罪，通好伫今时来显明伊的义。圣经让咱见证，上帝是一个对着人，特别是罪人有忍耐心的上帝。如果上帝对咱人若无忍耐，咱老早就伫伊圣洁的中间来灭绝。就是上帝是有忍耐的上帝，对着悖逆的百姓一再忍耐。对着有罪的人，伊忍耐，特别是到伫落尾，甚至找伊的囝耶稣基督死伫十字架顶，要拯救人脱离罪恶的关系。伊互伊的独生囝耶稣基督伫十字架顶受真大的痛苦，所以伫十字架顶，咱看到一个足清楚一个记号：上帝在忍耐人。上时耶稣伫十字架顶为了拯救人，伊嘛在忍耐。关于这个十字架顶悬的忍耐，德国的神学家莫特曼，我感觉伊注解了介好。伊安尼讲，讲伫十字架顶，耶稣基督深受死亡的痛苦，深受互天父上帝气杀的痛苦。总是毋也是安尼，伫十字架顶，天父上帝也深受失去伊所疼的囝这款的痛苦。最近我姨仔过身，伊的老母每一天拢咧哭。什么人会通承受老爸老母失去家己的儿女迄款的痛苦？那是十字架顶上帝失去伊所疼的囝，迄种的痛苦，伊在承受。换一句话讲，当耶稣从钉十字架的时阵，伊是心痛如刀咧刮，毋但是爱面对死亡，也爱面对互上帝来甲伊气杀这款的痛苦。总是另外一方面，因为天父上帝嘛心痛，亲像刀咧刮，因为伊失去伊所疼的囝。为着要拯救有罪人，上帝爱承受失去疼囝，伊所疼的囝这款的艰苦，伊爱忍耐，这是上帝的忍耐。为着要互咱会通甲上帝搁再和，互咱的罪会通得到赦免，耶稣就爱承受十字架的苦难，互人逼迫，互人侮辱，互人取笑。到底落尾，互天父上帝所气杀，所以伫十字架顶，伊大声喊我讲：“我的上帝，我的上帝，你啥事气杀我？”这是耶稣基督的忍耐。当十字架伫这个所在，让咱来显明基督徒的忍耐是什么款的忍耐？这种的忍耐，毋是种纵容罪恶的忍耐，是一种会通克服罪恶、赢过罪恶、落尾要消灭罪恶这种的忍耐。上帝忍耐有一个非常清楚的目标，是要显明伊的公义，同时要互咱会通因为信，通互上帝称作义，要互咱通得到救恩。所以耶稣基督就要忍受十字架死亡的痛苦，伊若无死伫十字架顶，就无有救恩。所以就爱死伫十字架顶来承受十字架顶的痛苦。伫这个所在有一个清楚的目标，伊要成全这个救恩，来赦免人的罪，同时将国外愿望来赏赐给世间人。
然后通过12个的忍耐，咱嘛会通知影，咱过去所讲的忍耐，咱就爱斟酌到底咱的忍耐什么货。真正忍耐，毋是什么代志拢毋敢受气，白白互别人欺负，忍气吞声，亲像奴才共款。这种什么代志拢毋敢受气，严格来讲，只不过是种奴才型的忍耐。总是主要互咱学习的忍耐，毋是种奴才型的忍耐。真正忍耐，嘛毋是什么对什么代志拢袂受气。无论这样代志对也好，毋对也好，你袂受气。无论这样代志顺利的伊也好，无顺利的伊也好，你袂受气。这种什么代志拢袂受气，也无要问这样代志的是非黑白，什么是对，什么毋对，拢不管；什么是善，什么是恶，也不管，只求一切好来好去。这种的忍耐，我甲伊称作是相厌的忍耐。相厌，孔子讲德之节也。这若是向愿，就是什么代志无要问是非，无要问原则，什么代志拢好来好去，我安尼就准拄煞。这种的忍耐，毋是真正忍耐。真正忍耐嘛，毋是讲我暂时莫受气，因为我即马无能力甲你这个反抗，总是等有机会，我会的确大大受气，大大报复。这种是种报复型的忍耐。伫过去台湾的社会内面，咱有一句话讲：做人的新妇，就爱万事拢爱忍耐，特别是对大家就爱忍耐。忍啊忍，忍啊忍，忍到落尾，伊变做愈熬刻薄新妇的大家。百年这个多年媳妇熬成婆这种的忍耐是种报复式的忍耐，咱家称作是新妇型的忍耐。忍啊忍，这个时阵无法度。所以忍耐，暂时忍耐，总是我有机会，我的确会报复。所谓君子报仇，3年不晚。地球是圆的，大家相拄会着。你若我拄着的时阵，我会加倍奉还。这种的忍耐是为着报复，要报复过去欺负你的人，甚至报复遐会无辜的人。但这种奴才型的忍耐，向愿型的忍耐。也是报复型的忍耐，毋是咱所要学习的忍耐，因为因欠缺一种光明正大的目标。随往来看，这3种的忍耐拢有一个忍字，总是本质上，这毋是忍耐的真正的忍，这个忍是残忍的忍，对别人忍残忍，对家己残忍。真正忍耐，毋是啥物代志拢袂受气。什么代志拢毋敢受气，暂时无受气，以后较大大受气。真正忍耐是你对毋对的代志，你敢讲出正确的话；对着无公义的代志，你要求公义。常时非常要紧，这是基督的忍耐内面，别个忍耐所无有的。当你为着公义、为着正确的代志的时阵，常时你要有一种受苦的痛，受苦的痛。你是用受苦的痛来化除你心内的受气，你是用受苦的痛来改变眼前无公义的代志，你是用受苦的痛，你咧坚持这种的理想。保罗先生讲，这种的理想就是你无互歹较赢，你是要用好赢过歹，不要为恶所胜，要以善胜恶。兄弟姊妹，若无有这款的决心，若无有这款的信用，你无法度学习耶稣基督的忍耐，总是第10个记点，互咱所看到的耶稣基督忍耐，就是用好来赢过歹，这种的忍耐。当咱没有这种的决心，咱就要有一个目标。所以忍耐要有一个目标，无毋对，忍耐拢有一个限度，但是非常要紧的，忍耐要有目标。真正忍耐就是有一个伟大、光明正大一个目标。有这个目标了后，才会通互咱的忍耐成做一种创造性的忍耐，带来改变这种的忍耐。咱看见未少科学家、未少哲学家，因为着捌真理，所以因着忍耐伫研究中间，因迄种的拖磨，因迄种的因种的这个孤单，总是为着追求真理，因着爱忍耐。咱看见未少艺术家、音乐家，为着要追求水。因着爱忍耐，因着爱练琴，因着爱学跳舞，因着爱做这这的艺术的创作。有的时阵面对无知的未来，
因也欢喜忍耐。咱看见侪运动家为着要更较好的成绩，伫这个比赛过程中间会通得到公平的胜利，所以当因咧练习的时阵，因就爱忍耐，因就爱忍耐练习时阵所有遮的艰苦。共款伫一间教会内底，咱的长老、执事、牧者，咱就爱彼此相甲忍耐，是为着一个更较健全、较健康、常时下伫上帝心意的教会。基督徒的忍耐，就亲像保罗先生所讲的，阮伫一切事顶悬，借着各种的忍耐，阮来表明，阮是上帝的奴仆。一个做上帝奴仆的人，袂使无这种的气质，袂使无这种的美德，就是忍耐。巴克的牧师，伊的故事检测通帮助咱，用具体的来讲，基督徒的忍耐，迄种是虾米款的忍耐？巴克的牧师，伊本身是一个博士，伊对苏格兰的所在来到伫台湾传福音。所以伫台南路尾、台南新学院、台湾教会公报社，拢是伊来设立。但伊也将福音传到伫婚林理论的所在，然后伫遐伊要来起一摆礼拜堂。都是当地有真侪遮的青年人反对伊，应该是常常礼美伊，常常阻挡伊。有一回，当伊开始伫遐巡视要来起礼拜堂的时阵，这10几个青年人因准备好穿便便，因穿一趟搁一趟。的米田讲，然后看巴克的牧师来时阵，就伊的身躯给拔起。一个苏格兰的博士，一个牧者，一个新学院的院长，拄到遮尔大的侮辱，你想伊会安怎做？巴克的牧师伊笑笑对因讲，足拍算的，恁遮的米田讲。那压伫菜园内底吼，即刻花甲足水的，因为这是足好的肥料。总是吼，将这倒伫我身躯顶吼，啥物嘛发袂出来。巴克的牧师的忍耐是有一个清楚的目标，伊要将福音传到台湾人。听讲后来，这伊破赛的青年人中间，有人去读新学院，就是看到伊这种忍耐的美德。巴克的牧师会通享受这款的忍耐，有缘会通接受这款的侮辱，会通忍耐，是因为伊整个的生命，伊整个的信仰的心灵有一个足清楚的目标。当伊16岁时阵，伊就决定献身给上帝，所以写一张献身文。每一当伊生日的时阵，就伫这个献身文顶面搁写一解，搁写一解家己的名，然后搁一解。甲主讲，主啊，我决心真实奉献予你。落尾结婚的时阵，伊邀请伊的婚姻人，等因生日的时阵，赶快搁再写一解因的名伫顶悬。伫这个献身文中间，伊有一句话安尼讲：愿我的一生会通成做荣耀上帝的器具。愿我的一生会通成做荣耀上帝的器具。这是巴克的用一个基督徒伊的生命所活出来，这种忍耐的美德，这种忍耐美德会通真做美德伫个生命中间来出现，就是因为有一个足清楚的目标。伊所做的代志，就是要荣耀上帝和世间人，因为安尼缘故来得到利益甲帮助。保罗先生伫罗马人书第5章第20到第30。而且咧讲到这种愿望的目标、忍耐的目标，伊讲咱欢欢喜喜愿望上帝荣耀，就是咱拄着患难也通欢欢喜喜，因为知影咱拄着患难要帮助咱生出忍耐，忍耐会通生出老练，老练会通生出愿望。伫罗马人书第8章18节到25节，伊佫讲，我想起到现主时的苦楚，若要比起伫将来所要显明伫我身上的荣耀。我就感觉这无算什么货，因为咱得救是在伫愿望，若是已经所看见的愿望，什么人咧愿望伊？因为所看见的什么人已经过去，就无成做咱的愿望。独独咱若要愿望迄个看袂到的，咱就爱忍耐来听候。那伫这两段经文中间，拢甲咱讲两个物件中间密切的关联，一个是愿望，一个是忍耐。我用一句话。
从这两个中间的关联来做一个做一个说明。咱通安尼讲，忍耐是五芒的艺术，五芒是忍耐的动力。五芒是忍耐动力，是咧讲咱的忍耐不是无缘无故，咱是为着五芒来咧忍耐。咱的忍耐不是为着将来有机会要敢报复，咱是咧五芒上帝的荣耀。咱的忍耐是为着上帝对天人何难的一个应允。所以保罗先生讲，欢欢喜喜五芒上帝的荣耀。知影有一天，当咱这款的忍耐，当咱经过这个患难，咱忍耐会通忍耐时阵，上帝的荣耀有一天要降临在咱的身上，亲像上帝荣耀降临在巴克的牧师身上同款。咱相信有一天，当咱会通经过这个患难，一个忍耐时阵，经过这个侮辱，一个会通忍耐时阵，迄一天咱会通面对面要看见上帝，上帝荣光要出现在咱的面。咱的面也要发出上帝荣光，咱这个会朽化的身躯，有一天也要变成做未朽化的身躯。五芒上帝荣耀，这是咱做一个基督徒，咱会通忍耐背后最重要的一个动力。希伯来书第12章第1节安尼讲：恁若有一款的五芒，就放下逐好的重担，甲快快填满咱的罪，恁就爱忍耐。来走所安排伫咱头前的路站，咱就注心看耶稣，就是做咱的信心的源头甲正尾。伊为着所安排伫伊头前的快乐，就无要紧眼前的能力，所以会通忍受十字架，但伊坐伫上帝宝座的大边。咱将上帝的荣耀当作咱的五芒，当作咱的将来。咱就通跑走伫头前遮的路站，咱就通看清眼前咱所拄着遮的能力，甲眼前咱所遭遇的患难。这种的五芒，用五芒成做咱动力，用上帝荣耀成做咱动力的忍耐，是种创造性的忍耐，因为伊会通帮助咱面对人生济济的患难、济济的能力，伫各种的患难中间，犹原会通欢欢喜喜，因为深信上帝的确无互迄个听候伊的人落空，因为相信上帝的确无互迄个对有五芒的人失望，因为相信上帝的确无互遐个掠伊的荣耀做伊人生的目标的人，最后拄着见效。上帝是会通互你荣耀上帝，当你掠伊的荣耀成做你人生的目标。苏东坡咱拄则所讲的这个诗人。有一句话讲了真好，伊讲：古之豪杰之士也，必有过人之节。人情有所不能忍者，匹夫见怒，拔剑而起，挺身而堕，此不知为勇也。天下有大勇者，卒然临之而不惊，无故加之而不怒，此其有所夹之者甚大，而其志甚严也。意思是讲，遐通真正真做英雄豪杰的人，的确有超过别人。比别人更较侪的气质，伊会通忍受比别人较无多忍受这种的忍耐。一般的人若拄着见效这个能力的时阵，伊就坚压起来，就要甲人输赢。总是这毋是真正勇敢。真正的大勇敢的人，就是突然间有这个危险临到伫你的时阵，你无惊吓。别人无故加伫你身躯顶这个起笑甲这个能力的时阵，你也无受气。这是安怎你有法度做到安尼？是因为你的心有一个伟大的理想，因为你的心智有非常高远的目标。弟兄姊妹，你有这个目标无？忍耐是五芒的艺术，因为忍耐的人才袂轻易放弃五芒，才会通坚持上帝荣耀，坚持对上帝呼难的五芒。若无有耐心的人，无忍耐的人，你讲理想，到伫落尾拢是空思梦想。真正有五芒的人，会通真做真正会通忍耐的人。保罗讲所看见的五芒，毋是五芒，什么人的五芒已经所看见，但是咱的五芒迄个所未看到的，咱就爱忍耐来听候。上帝所应允咱的将来，甲咱现主时咱眼前目前所拄着的环境。
有一段的距离。现在就是现在，毋是将来。所以现在甲将来的确有一段的距离。但活伫这个距离中间，咱要安怎？咱需要忍耐。所以讲，忍耐是五芒的艺术，就是咱若爱咱所将来真正主现上帝荣耀。当这个时阵，咱爱做一项代志，咱就是需要有忍耐功夫。会通有忍耐的人，就是你开始转变你生活的模式，你会通用你内心的心境来改变外在的环境，你会通用你内心这种的理想来引出你现主时所拄到的现实，你会通用将来愿望来克服你眼前所拄到的苦难。若是袂通忍耐的人，拄倒变，外在环境一直咧破坏你内在的心境，外在的现实一直咧破坏。逼你伫放弃你内在的理想，现主时的苦难要吞灭你将来的愿望。咱基督徒要成做一个学习基督的人，咱就是要学习耶稣基督的忍耐，会通为着仰望上帝荣耀通忍耐，因为咱知影上帝通过耶稣基督的十字架的忍耐，已经成全伟大的一个救恩。特别上帝也是互耶稣基督对死搁活。常时借着十字架所彰显怜悯甲疼，互咱会通得到顶头生。若是互咱得到顶头生，是要互咱新的生命内面，不管是亲像经济的布衣共款，不管是产生一种活泼的愿望。但兄弟姊妹，你有愿望，这款的愿望是毋是对上帝来？你毋是心头顶面一支刀？这支刀，咱会通用来雕刻咱心灵的灵性的刀，将咱灵性的生命经过忍耐功夫，愈来愈磨练，就愈来愈长大成熟，愈来愈会通成做上帝伫咱生命中间所要完成的一个艺术品。你每一家你若看天地万物，上帝创造遮尔奇妙，咱就爱讲上帝是真正一个伟大创造的艺术家。若是咱的生命成做伊创造的艺术品，咱来通忍耐，容易上帝用济的方法，伫这个所在，伫咱的生命中间，做成伫咱的身躯的时阵，就是上帝要将你当做一个艺术品来成就。忍耐就是咱将这支刀，灵性的刀，交伫上帝手，互伊来雕刻咱，互咱的生命成做伊所要形成、伊所要建设、伊所要完成的一个生命艺术品。就是如果咱来欠缺这种的忍耐，咱无将这个刀交伫上帝手，那安尼这支刀才有可能成做残忍的刀。你有可能对你家己非常的残忍，你有可能对一寡别人非常的残忍，你有可能嘛对一寡无辜的人非常的残忍。你若是这种路在型的忍耐，你是对你家己残忍，别人安尼甲你糟蹋，你拢不要紧，你是路在。向原型的忍耐是对着遐坚持是非、问对甲毋对，照着原则来做的人的残忍，因为你无要听因讲对的代志。那报复型的忍耐是对着遐过去对你无好的人，你要对伊残忍来报复，甚至你报复中间，你去牵带着一寡无辜的人。但兄弟姊妹，你的忍耐是基督的忍耐，的忍也是你的忍耐是残忍的忍。兄弟姊妹，你是毋是有愿望？你的愿望是毋是对上帝应允来？兄弟姊妹，你是毋是有忍耐？你的忍耐是毋是一个足清楚的目标？上帝应用，上帝互咱伫咱的生活中间做无一寡代志，做无一寡人，检测一时的互咱心内有忧愁，就是亲像咱今仔日所读这段经文内面所讲的，希望现今咱伫百般的试炼中间。暂时的忧闷，总是要互恁的信的经验，比迄个经过火来锻炼，也悠远的败坏金更较宝贵。上帝看你比金较宝贵，上帝看你比银较宝贵。无有一个物件，人的灵魂会当比人的灵魂伫上帝目睭前看做更较宝贵。就是上帝欢喜通过眼前你所做无的代志，所做无的人，所做无这患难，要来雕刻你。互你通过这个忍耐，会通成做伊所要成的一个艺术品。然后伫迄一天临到的时阵，耶稣基督显现的时阵，咱就要得到恶乐，咱就要得到阳光，
咱也要得到尊贵。当亲爱兄弟姊妹，当咱强强要失去忍耐时阵，咱会记住来到十字架下面，咱来三思十字架所启示上帝忍耐，甲耶稣基督忍耐，圣神要感动咱，救咱脱离这个奴才型的忍耐、向原型的忍耐、甲报复型的忍耐，来产生伫咱的心底产生创造性的忍耐。互咱也好好通过这个来锻炼咱忍耐的功夫。当咱强强要失去愿望的时阵，请咱会记住来到这十字架，好好来回想上帝伫耶稣基督内面互咱的应允。上帝互你的应允所产生的愿望，是一个未消失的愿望，是一个活泼的愿望。圣神要伫咱的心内来激起咱内心，阁有一个活泼的愿望，会通存到伫永远的一个愿望。兄弟姊妹，请咱记住，咱就要学习基督的忍耐。当咱真实学习基督的忍耐时阵，咱的生命就不管时要来产生活泼的愿望。请咱同心来祈祷，互人有愿望的上帝，恳求你拍开阮心灵的目睭，互阮会通看起你伫耶稣基督内面所想述互阮的是偌尔大的愿望。当阮伫人世间渐渐失去愿望的时阵，帮助阮伫你内面，特别是伫你话应允中间，找到真实的愿望，就是迄个无抵到伫见效，也无抵到伫绝望的愿望。互人有忍耐的上帝，当阮遭遇着苦难、见效的代志，恳求你教阮三个地点，互阮会通。互你所犯的愿望，成做阮忍耐目标。互阮的忍耐有一个清楚的目标，就是荣耀上帝，互世间人得到利益。通好互所遭遇种种的苦难，会通成做雕刻阮人生生命的刀。这支刀伫主你的手中。创造万物的上帝，帮助阮通过这种有愿望的忍耐，互阮的心灵伫你的雕刻下面。成做你所欢喜的艺术品，这个生命的艺术品有真、有善、有水，有对你来的形象。主啊，阮将阮的生命交托伫你的手，求你来成。感恩祈祷，靠耶稣基督的性命。阿门。兄弟的情。
只是犹原伊也相信，暗暝虽在孤单，时间若到，天总是会光。关山虽然微妙，若有信心就能飞到山顶。路途虽然遥远，若有决心就能行到伊的目标。谁人会当看开所有艰难际遇？谁人会当看见迷茫的背？上帝的心看你希望，你着安慰心内的人。谁人会当看开所有艰难际遇？谁人会当看见迷茫的背？上帝的心看你希望，你着安慰心内的人，予你的。